国军向美方采购66架的 F-16V 战机，传出有可能会延后交机。国防部长邱国正表示，已经由专案小组来解决问题。目前关于战机操控的软体问题还在调整当中，但保证可以在2026年全数交机。而至于前舰国造是安排9月份下水，这是不是和总统蔡英文的任期有关呢？邱国正也否认，更说不会因为某一个人来赶工。国军强化空防战力，向美采购66架 F-16V 战机，却碰上飞行软体研发进度延迟，恐延宕交机，得等明年第三季才出厂。对此，国防部长邱国正25号回应，已编组专案小组了解状况，美方正在修正改进，重申2026年全数交机没问题。目前已经有原型机2架出来啊，但是呢，因为是80他们采购了吧，但这2架原型机它还不断的在那边啊，是研啊在改进。那我们当初所预定就115年可以全部到位，这个是没有变的。前舰国造力拼9月封壳完毕，举行下水典礼。邱国正表示乐见，强调安全最重要，但下水时间选在蔡总统卸任前，也被质疑政治下水，引起讨论。我要赶快赶在他之前，我要完成，好像变成好像某个人的一个好这个他的这个攻击啊这一方面的。国防部不会这样做这个考量。国军也在共军犯台可能登陆的14处红色沙滩持续验证，上午在宜兰头城海滩展开2期攻防演练，派出 AAV 拐2期突击车担任敌军进行抢滩登陆。邱国正表示，中共军舰曾现踪西太平洋，台海爆发战事没有前后之分，有立委关切国军会不会发展水下监听系统，掌握中共潜舰动态。说用这个情资共享啊，大家来这个分摊以外。另外，我们大家有必要去做一个研发，在研发的过程啊，我想说，他海军啊已经在规划。针对中国不排除以战逼谈，邱国正坦言，光紧张没有用，每天持续建军备战。今年汉光演习是否纳入桃园机场？邱国正松口有考量，北中南作战区各自有任务，都会纳入实兵演练。记者黄子杰、彭耀祖、林敬伦台北宜兰报道。